很多人说喜欢吃腊八蒜，但是不会腌，10天半月的这颜色呀，它也不变绿。今天我就来教你一招快速变绿的小技巧。选蒜呀，一定要选这种紫皮蒜，然后给它掰成一小瓣一小瓣的，放到碗里，加入凉水浸泡10分钟。这样的目的啊，是为了让它更好的脱皮儿，但是一定要擦干里边的水分，酿制没有水分为止。贴去头部和顶部，这样更方便入味。1斤蒜按照50克的盐、100克的白砂糖的比例，咱们给它抓拌均匀。锅中开始熬醋，我熬的是1斤。烧至哇哇开，把它倒到刚才腌好的蒜里边。酿至温热以后，咱们找一个无油无水的容器，把这个蒜和汤汁一撇子的码到里边。注意啊，这个地方一定要封好口，不要进入空气。腌个2-3天，最多7-8天，颜色就变得非常翠绿了。这个呀，是我腌了3天的样子，拿出来给你们看一看。中间啊，